大家好，欢迎观看三人自由行。接下来四集，我们将在帕米尔高原停下匆匆的脚步，欣赏令人着迷的千米树洞，感受塔吉克朋友们的淳朴善良与友好，与含蓄热情的塔吉克小伙艾山一家一起走进塔吉克人的云端生活。看过我们西藏阿里大北涧34集旅行视频的朋友们都知道，我们新疆之后的下一目的地是让我们魂牵梦萦的西藏阿里大北涧。阿里大北涧平均海拔4600米以上，而帕米尔高原海拔也有3100米。我们的初衷是在帕米尔高原先适应2天高原海拔，然后在西藏下雪之前尽快赶到阿里，心里还在盘算着接下来的行程，眼前却出现了帕米尔高原长长的树洞。深秋时分，穿过柳叶遮蔽的千米树洞，落日斜阳从树叶的缝隙中透进缕缕斑驳的光影，这金色的光温暖着，也包裹着我们的全身，融化了我们对接下来阿里北线行程的忧虑和担心。道路的两旁是雪山浇灌出的甜美牧场，散落着三三两两的羊儿，树洞令人炫目和迷离，这不就是流淌着岁月的时光隧道吗？光阴匆匆，一去不回，这里究竟是我们的归处，还是我们的来处呢？我们进入了树洞。等等，难道我们是穿越了吗？这不是我们魂牵梦萦的西藏阿里大北线吗？在树洞里又是一阵眩晕，刚刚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们又从青藏高原穿越回到了帕米尔高原。穆什塔格峰山脚下就是塔赫曼乡，这个乡以树洞而闻名。穆什塔格峰峰顶皑皑白雪，冰川倒挂，有冰川之父的美称。峰顶海拔7546米，山体浑圆，坡面平缓，山虽然高却不艰险，对登山爱好者极为友好。穆什塔格峰山脚下314国道旁，距离塔什库尔干县城30公里的地方就是塔赫曼乡，这里世代生活着塔吉克人。
人们赞誉塔吉克人为住在云端的民族，太阳部落里的人。塔吉克人和沉默的穆什塔格峰却是一样的性格，他们有着穆什塔格峰般的尊严，却对旅行者极为善良友好。他们有着如冰川般的英武俊朗，却含蓄而热情奔放。是他们挽留了我们匆匆的脚步，我们开心自在地在帕米尔高原停留了5天的时间。塔吉克帅小伙艾山一家就住在塔赫曼乡的萨热拉村。艾山家有一个大院，女主人把两间房屋收拾得干净整洁。天刚蒙蒙亮，艾山带着我们去他父母家做客。这是他们家的小牦牛，要牵到他父母家的树林放牧。成年的牦牛都是放在山上，小牦牛因为斗不过狼群，需要在家饲养。艾山说，这头牦牛才5个月大。对，七月5月份出生的。5月份出生的，那刚，哎呦，现在刚10月份哎。不过，这头小牦牛性子很倔，总是瞪着不服气的大眼睛，不肯顺顺当当的离开牛圈。艾山的父母家一样的干净整洁。这儿是艾山从小长大的地方。屋子前面的一片杨树林是在艾山出生的时候种下的，如今已经长成丰茂的一片小树林了。这里也是小牦牛最爱的地方。和周围的荒凉不同，树林旁边这片绿意盎然的植物是什么呢？原来是艾山父母家的经济收入来源之一，高山雪菊。每年9月，他们会采摘下这些纯天然无污染的雪菊花，经过晾晒然后出售。住在艾山家的几天，我们帮助他在艾比营网站注册了他的民宿，账号是帕米尔高原塔赫曼乡塔吉克小伙艾山家。今年因为疫情影响，他暂时关闭了艾比营民宿账号。在这段时间里，他改造并重新装修了房间，提升了接待条件。计划前往帕米尔高原旅行的朋友，有需要的可以拨打艾山的电话，预定他和父母家的民宿。艾山的爱人做的一手地道的塔吉克美食，在艾山家住了4天，我们每餐一起吃饭，吃的是赞不绝口。认识艾山是在村子里的一家商店门口，我们向他询问住宿的地方，正好这家商店就是他开的。我进来拍一拍可以吗？好。这边主要是饮料，这个天然奶皮其实风味特别的独特吧。这边还有一些蔬菜，然后是罐头啊、调味品之类的。这边还有酸奶。听说呢，明天，这个早晨会有一个车，一辆货车过来，给边防站这边的哨岗吧送菜。然后呢，每次也是政府和这个店合作，每次是从这边把菜给集体配送过去的。然后呢，今天就是在这边很累啊，很辛苦，我们可以到库房里看一看，这个都是要整理的，好多箱，这个每个执行岗它的配送的东西都是听说是不一样的吧，都需要
专门去分装，嗯，肯定很辛苦啊。旅途中不经意中遇见的人和事，往往才是记忆中最美的风景。在村子里，我们听到了欢乐的手鼓和悠扬的音笛，这是在告诉远近的人们，一桩喜事就要来了。艾山介绍我们认识了举行婚礼的这家人。下一集，我们要一起去参加塔奇克族的欢乐婚礼。快来关注我们，一起去感受帕米尔高原的热情和婚礼习俗吧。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，请关注、订阅、留言、转发，支持我们呀！